素颜为什么在里面？里面的剧情为什么写着我10年前的生活？我从天台跳下去，明明就死了，我为什么在这里？你不是个外星人，也不是从10年前穿越过来的人。那我是谁？你是这部剧里的一个角色。什么意思？扮演你的演员是车太宇。所以，我的生活，我的人生，我爱过的人，全部都是假的。那我为什么？我怎么会在这里？是我不小心把你拉出来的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把我拉出来？我根本不属于这个世界，我活着干什么？没有意义。到底我是谁？你就是杜小俊啊！对，我是杜小娟，你是素颜。你跟我一样吧？我们都是这部戏里面出来的嘛，对吧？我们都是一样的嘛，我们都是一个角色。其实没事没事，我不是素颜。那你是谁？我是琪琪，一直都是。在剧里扮演素颜的演员叫尹慧丽。你一直都在骗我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是虚构的，根本不属于这个世界。我要回去！我不要！不要这样！小俊，我要回去！你不是素颜。小俊。
别看手机了，吃点东西吧。小军在外面一整晚，一定饿坏了。走了就走了，反正这一天迟早会来的。可是我的心很痛。我知道，痛够了就会放下啦。痛够了就会放下了。你想想，当初小军在的时候，你天天提心吊胆，现在他走了，你也可以解脱了。是，我解脱了。以后你就不用天天看 CCTV， 我也不用担心你突然把小军寄放在我的家。你说的对，我不用像养小狗一样担心他在家里做什么，怕他跑出去惹祸。没错，你以后想去哪里就去哪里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对，你自由了。我自由了。每次看到小军为素颜煮拉面，我都好羡慕。我也是，他在我家的时候也下厨煮过拉面。小军不是小狗，他是我最好的陪伴，也是我的精神支柱。他不是小狗，他是我一家大小的最佳凉拌。我好想小军，我也是。小军是最好的，他是最棒的。真的希望他在外面不会出事。李老师，你好。哇，这么巧啊！啊，我是特地来找老师的，关于翻拍我的金星男友，老师考虑的怎么样啦？我还在征求业内同行的意见跟看法。他们怎么说？啊，如果需要民调或数据报告之类的资料，我可以帮忙准备，或者我可以 set up 一个 group chat， 把所有人都加进来。哎，你是泰宇的女朋友还是经理人啊？他给你多少工资啊？让你这么卖命？你的过去我无法参与。泰宇的气质果然不一样。愿每一分每一秒都能感受到我的存在。可是哪里不一样？具体又说不出来啊。这就是泰宇的另一面。老师，你太久没见泰宇了，这才是现在的他。是吗？那天我看到他的时候，没有这样的状态啊。如果我能证明泰宇能给到老师你要的这种状态，老师如果翻拍我的金星男友，一定要首选泰宇当男主角，好吗？好，如果你可以证明给我看的话，我没有拒绝你的理由。好，谢谢老师。现在是我最快乐的时刻，因为遇到了你，终于有个可以让我奋不顾身守护的人。不对，哪里不对？你以前不是这样演的。现在是我最快乐的时刻，因为遇到了你，终于有个可以让我奋不顾身守护的人。素颜，只要见到你开心的笑容，就是我换一个方式不行吗？我还没问你，为什么突然要我对稿？我想帮你找回杜小军的感觉啊。你是不是去找李秀晶了？我要向他证明，你现在还是能胜任都小军这个角色，他不能没有看到你真正的实力就否定你。证明自己有很多方式，为什么一定要我模仿10年前的自己？因为那是编剧老师想要看的感觉。我演都小俊的时候，我对表演一无所知，现在算是个有资历的演员了，你却要我开倒车，回去模仿以前的自己吗？我真的不想你错过这次的机会。我需要机会是没有错，但我不需要求人家给我机会让我演男主角。那你演了都小军之后，还有什么代表作？如果再也不抓住这个机会，怎么帮你找回10年前的自己，找回对演戏的热忱？现在不是担心别人给你贴标签，是担心你撕不下大明星的旧标签。
最近在网上还是会刷到一些小俊的消息，也许只有让自己忙碌起来，才能让人暂时不再胡思乱想，忘记情伤。情场失意的人，至少应该能在职场得意吧。欧阳琪琪的18年工作经验，可是有它一定的商业价值。原来你在这行有18年的工作经验，真难得。我们非常需要像欧阳小姐这样的人才，非常期待能有资深的前辈加入我们的团队。听说你离职是因为 cancer 风波，真可惜。你果然资历高、能力高，薪水要求也很高。其实我们这次主要是在招聘刚毕业的大学生。有消息的话，我们会通知你。情场失意，职场得意，放屁！泰宇，自己一个人喝酒，不怕被偷拍喝醉的丑态吗？我怕什么啦？我等一下喝醉，你记得帮我拍几张丑一点的。好啊，那我们多喝几杯吧。你的闪亮小伙伴呢？没来吗？吵架了？其实他说的没有错了。这10年来，我的确没有代表作。当所有人对你的赞美都停留在10年前的时候，我突然有点讨厌那时候的自己。他为什么这样为难现在的自己？你懂这个对自己生气的感觉吗？是不是很好笑？没想到一个大家这么喜爱的角色，可以带给你这样的困扰。啊，对了，听说你离开公司了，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有找到新公司吗？我因为工作经验丰富，薪水太高，又不够青春活泼，所以目前为止还失业，你信吗？难道我们都注定输给年轻的自己？来，为输给年轻的我们，干杯！干杯！去一下洗手间。嗯，琪琪，哎，Lawrence，真巧，不是说你的酒量不好吗？怎么一个人在这边喝酒？前男友没有来吗？我是不是说错话了没有。 ？Pretty Egg 广告闹出来的风波，害你丢了工作，我真的很过意不去。这也不能怪你啊，我离开这公司也算是整个事件止损最好的方法。你还记得我上次跟你谈的那件事吗？什么事啊？到我的公司上班。你是认真的？当然，我虽然工作经验丰富，但是薪水太高，也不是一个青春活泼的大学生，你不介意吗？这些都是你的优势，我为什么要介意？你虽然酒量好，该不是喝太多吧？你的前男友回来了，我还是先走，不然的话，真的要喝到吐了。再约个时间。啊，前男友，今天就不陪你喝了。我认识他吗？你是车太宇，谁不认识你啊？可是他刚刚叫我前男友。你听错了，是车太宇。
我明明听到她叫我前男友啊。你想太多了，喝酒吧，今晚我请。哦，这么好。祝所有又贵又好又没人欣赏的人，很快就会遇上他们的贵人，心想事成。干杯！干杯！关于你加入我们的公司，有什么特别的要求，都可以提出来。没有。不过我在想，你们公司的营销部已经有自己的团队，我这样子空降可能不太妥当吧？你放心，我没有打算安排你去营销部。不是营销部，那是哪里？当我的私人助理。我需要一个思想稳重、有判断力、有魄力的工作伙伴。我相信你能够胜任。Lawrence， 你高估我了，我应该不适合。如果你不喜欢私人助理这个称呼，我们可以换个称呼。我还是觉得我比较适合营销工作。可是目前公司营销部没有适合你的空缺。既然是这样，那就不要勉强吧。你的理想薪金是多少？如果你当我的私人助理，我们既可成为工作伙伴，也可以解决你求职的问题，不是很好吗？你不妨回去考虑一下。有时候，如果前面已经没有路了，你退一步，或许也是路。安迪，哎，回来啦！回来了，安迪，楼下的鸡蛋又起价了。你肯定是跟老王买的，他每次卖的很贵呀。哎呀，现在什么都起价了，是这样的啦。我跟你们说啊，我女儿老公啊，最近刚刚换了新车，哎，真巧，我女儿的老公也是刚刚换的新房子。哇，这么好命啊！凤凰，你呢？我刚刚换工，换什么工啊？还没找到。哈，还没找到啊？那就是失业咯。啊，我女儿老公说啊，最近行情不好，工难找啊。哎呀，休息是为了走更远的路，好的工作啊，要慢慢找，不能急的。没错，好工要慢慢找，好老公要快点找哦。就是嘛，你女儿年纪也不小了，别说找工难了，找老公更难。难什么难？你们的女儿再厉害，还不是要靠老公？哎，至少我们的女儿都有老公哎。那就是嘛，你女儿现在又没老公又没工，你做妈的不担心吗？啊，你在干嘛？哎呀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哈。哎，我听你这么一说，我吓到手软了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太远了。帮你们哈。啊，你住手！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老娘今天心情不好，不做你们的生意了。走，我的头还没洗哎。两位安迪，我妈在开玩笑，洗手间在后面。他们说你没有工作，又没有老公，我听了很生气，心情不好，不能帮你洗。你们回去叫你们女婿帮你洗个够。走！凤凰，我们怎么讲都是老邻居，你今天这样子是太过分了。是啊，要不是老邻居啊，我早就用鸡蛋帮你们敷脸了。走，我妈回去，不要等一下，这个还给我啊！走，回去洗个够啊，洗到你掉头发。放心啦，我没有那么笨，鸡蛋起价很贵嘞。又做亏本生意了，早知道让他们签配套，直接扣钱。他们还敢来嘛？你到底要得罪多少人啊？他们自己脸上贴金就可以了，踩我女儿就不行了。他们没说错啊。我失业了，我害你在他们面前没面子，没有一份体面的工作，没有赚大钱的老公，什么都没有，根本比不上他们。谁要你跟人家比啊？谁说你一定要高高在上，赚大钱才让我有面子？可是我一直想让你骄傲啊。爸丢下我们不管，
你辛苦的带大我跟弟弟，当时我就告诉自己，我一定要努力读书，不管做什么，都要做到最好，成为最优秀的。我努力工作，努力赚钱，是想让你们过舒服的生活。我不想被别人瞧不起，更不想让你在别人的面前抬不起头。可是今天，我让你丢脸。不过没关系，有一份私人助理的工作在等着我，待遇不错。老板也很重视我，等我答应了，你就不必听三姑六婆的冷言冷语。我要的是我的孩子健健康康、开开心心的生活。难道你不想看到我跟弟弟出人头地，让你脸上有光吗？是，我以前是这样想过，可是现在不一样了。你们长大以后，我才发现，人呐，最后是要为自己而活。你管不了孩子，孩子也不需要你管。管好自己，好好生活，对人生负起责任，那就好了。干嘛这么看着我？不认得你老妈了？你不需要为了让我有面子，勉强去做什么私人助理。你不是喜欢那个什么 marketing 的吗？放心啊，你妈全身最厚的就是这张脸皮，才不怕丢脸。更何况，你也没有让我丢脸啊。你一直都是我的骄傲。那，你想做什么，你就尽管去做，妈一定支持你啊！谢谢你。谢什么？妈支持孩子不是应该的吗？有妈的孩子是个宝，是真的。很感动啊。都是那个安格丹咯，整天念，帮我洗脑。很好嘞，叫他多洗洗。那你呢？什么时候也找个人帮你洗脑？又来了，折衣服了。我是讲真的，折衣服了嘛，不要再念我了。麒麟叫你来找我，问都小俊的事。对啊，他说你对都小俊这个人物比他还更了解，叫我来请教你。之前要我放下，现在又要我提起。女人就是善变。善变？不是你，你要我怎么帮你？我要帮泰宇找回10年前他诠释都小俊的感觉。不知道为什么现在的泰宇已经没有当年都小俊的感觉了。可能他没有办法进入状况吧。为什么？那不是他以前演过的角色吗？如果要你现在用10年前的语气还有态度说话，你马上做得到吗？10年前我还是个中学生。嗨，琪琪姐。嗨，琪琪姐，你好呀。好像还真不容易。看来是我太为难泰宇了。怎么突然要他再演都小俊呢？我有内幕，我的金星男友很有机会翻拍。你让泰宇当男主角？所以你一定要帮我。想要在泰宇身上找回都小俊当年青涩的气质，首先要先让泰宇放下他目前的明星包袱，
让他回归10年前都小俊那种懵懂纯真、朴实无华的气息。긴 하루 끝에 남은 것은 뭔지 잠기 삼고 돌아가는 일상 따라가듯이 흉내내듯이 지난 내 꿈은 어디로 다 갔니 커리어에 한 줄을 더 적고 캐리어에 내 몸을 더 싣고 코웃음 코로 나오고 비우다가 너도 나도 걸려 네 맘을 가득 채운 한 가지 길을 찾아 去换。 내 눈에 비친 너는 stylish Baby look me in my eye 너도 날 원한 것 같아 하나씩 맞아가는 말 네 눈 속에서 수영할래 깊은 눈에 빠진 채 너의 매력에 빠졌어 헤어날 수가 없는 걸 My heart 子琪 子琪 你怎么了？没事。还可以吧？非常好。我一直希望可以带给身边的人幸福和快乐，现在是我最快乐的时刻，因为遇到了你，终于有个可以让我奋不顾身守护的人。素颜，只要见到你开心的笑容，就是我最幸福的事。啊。 现在的我如果还这样演，你们不觉得尴尬吗？那是因为你已经抗拒这个角色，为什么不选择投入和相信这个角色呢？当初你是用什么心情去诠释都小俊呢？我记得演这一段的时候，好像一个 take 就过了。这么顺利？我都根本来不及好好琢磨角色。 导演就说 "Good take" 了。那是因为你就是都小俊啊，完全和角色合一，没有那么多想法和顾虑，有的只有真情实感。也许吧。要不要再试一试？好啊。我一直希望带给身边的人幸福。 现在是我最快乐的时刻，因为遇到了你。不好吗？我觉得比上次好很多了。小俊说这句的时候，目光是没有直视素颜。奋不顾身守护的人。这时的小俊，羞涩中带着坚定，坚定中带着一丝丝的忐忑，因为他内心还有很多秘密，他还在瞒着素颜他外星人的身份。 小俊是不随便握拳的，只有在他紧张还有不安的时候，才会开始捏拳。你连这个人物的习惯动作也知道？可是我记得这段细节好像被删掉了。你……是吗？你是怎么知道的？ 应该是看幕后花絮还有访谈吧。你自己说过的，不记得吗？是吗？没想到你对都小俊这个角色了解的这么透彻。你再说说看，我有什么漏掉的细节，我可以再调整。小俊说话的语气可以放松一点，还有他的声线是比较温柔的。我还不够温柔吗？差很多。 哪有像这么温柔的？继续加油吧。今天又请我吃饭，一定是要讨论泰语的事。上次你帮了我个大忙，
这几天我发现泰宇开始研究一些经典电影，观摩其他演员的表演。我觉得他对演戏的热忱又回来了。那希望我的金星男友决定翻拍的那一天，泰宇会红遍亚洲。一定。你跟泰宇是在交往？难道我女人的直觉不准？这个问题我只能给你一个官方的回答。目前我们都以事业为重。果然很官方。我看你这么热情的帮他，还以为你们在热恋中呢。身为艺人的经纪人，我认为现在最应该做的是替我家艺人搞事业，不是给他增添不必要的感情困扰。等一下，你几时变成他的经纪人？那以后需要我的帮忙，我可要收费哦。公事公办。等李修金答应让泰宇当男主角，你就 invoice 我。哇，这么有信心啊！不管这条路多难走，我一定会坚持。不只是坚持走完，是坚持走到成功。因为它不是我一个人走的路，是我和泰宇要一起走的路。好羡慕你的勇敢。你也可以啊。曾经有很多事情，我没有勇气坚持到底，到最后还是半途而废。那我分你一些勇气吧。手，快点给我！下次一定要为自己勇敢到底。我们两个一起加油。他现在是什么？吃饭了。小俊叔叔，你要在这里等到什么时候？我是假的。 Not again！ 你天天吃我的、用我的，还要骗我。我没有。你为什么不回家啊？我没有家。琪琪阿姨又不要你了。你跟我回家吧，住我家，像上次一样。不可以。为什么？你这样天天粗粗脏脏的，难道你没有人生目标吗？以前有，现在没了。我妈咪说，每个人都要有人生目标。我一出生，我妈咪就帮我想好人生目标了。我现在有好多人生目标，好烦。这么长。不过我们做人不可以没有人生目标，你还是快点找个人生目标吧。怎么找？问你妈咪啊，我的人生目标都是我妈咪想的。我没有妈妈。对，你爹地妈咪在天上。他们也都是假的。你爹地妈咪是假的，那谁生你出来？编剧。那她就是你妈咪。今天这么乖，自己做功课啊？才刚夸你就不写啦？谢谢妈咪。谢我？谢谢你做我的妈咪。谢谢你做我的儿子。不对，今天不是母亲节，干嘛你突然谢我？也不是我的生日啊。你是不是做错事？我没有。
那为什么突然谢我？因为你，我才有人生目标。不过没有人生目标也挺好的。好什么好？每天吃饱睡，睡饱吃，像一条虫一样，你想都别想，赶快做功课。原来没有人生目标会变成虫，难怪小俊是属于又脏又臭。你刚刚说谁又脏又臭？你要躲到什么时候啊？不要你管。是我拉你出来的，我有责任给你地方住，给你3餐吃，而不是变成这个样子的。你是真实的，记得你救我的时候慌张的样子吗？知道我没事后那个放心，难道是演出来的吗？感情有付出就是真的，真的感情是感受得到的。那你有感受到了吗？你是都小军，不管在哪里都是我认识的都小军。可是我们根本不是不懂世界的人，难道那又怎么样？我跟你一样活在别人的剧本里啊。你演了13集的都小军，我演了40年的欧阳琪琪。这40年，我到底得了什么？我却清楚地看见我失去了什么。你不觉得这真实的生活比虚构的还要可悲吗？我们2个都不知不觉被定型成别人想要的样子。那为什么不改变？对，为什么不改变？你就甘心这样一直下去吗？我不甘心，你甘心吗？我们一起改变。我们？你可以把我当素颜，把我当琪琪或任何人，无所谓。你已经属于这个世界了，跟我回家吧。让你失望了，没接受你的好意。我能不能知道被拒绝的理由？因为当你的私人助理，刚好不在我的人生剧本里。非常感谢你给的机会，是我错过了。我尊重你的决定，谢谢你。希望未来我能有荣幸出现在你的人生剧本里，就算是个小角色，也可以。Cheers。Cheers。拒绝或接受，有时候只需要多一点勇气。我已经做了选择，小军，你呢？小军，你会不会饿啊？我弄点东西给你吃。我倒杯水给你。泪水沉默中平息了，还在上线。你要看我的金星男友？好，我播给你看。知道这旅程有时候好坎坷。不管历经多少曲折，伤
伤口总会愈合，重复练习着，每一天都值得，为了一定更好的。为什么这么做？啊？你说啊，为什么？你怎么可以这么决定？到底为什么要死？你死了，素颜怎么办？够了，够了，这只是一部戏，你不满的话可以投诉，大不了不看，我们还有很多选择的。是你们有选择，我是没有啊，这是我的一生。这个结局确实让很多人不满。甚至有一些人把不满发泄在扮演素颜的演员身上，导致他压力过大，得忧郁，发生车祸。太过分！你们这样玩弄一个人的人生，难道你们真的没有良心吗？结局是有点狗血，但这部剧是蛮有正能量的。正能量？那我怎么可以做这样的决定？我为什么那么傻？你上次不是跟我说爱一个人就要奋不顾身吗？不是，爱一个人不是这样的。我怎么可以丢下心爱的人？不是我们能决定的。那谁决定？编剧啊。编剧是谁？李秀晶。我要见他。黑暗中，宇宙浩瀚无际，没声音，没氧气，我却听见你呼吸，你我都逃不了一生的宿命，早已染写在星辰里。相爱是我们被赐予的魔力。在